健康看我，人生乐活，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我们节目，我是舒伟。你有久咳的问题吗？咳嗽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我发现我周边有很多的朋友经常然后也不知道什么原因然后一问之下说，哇，已经好几个月，甚至已经上1年2年了那他们觉得没有什么大碍，也就不去处理。但是咳嗽，什么原因造成他这种咳嗽呢？其实咳嗽有好几种我们今天就好好来讨论一下，久咳不愈该怎么办那咳嗽可不可以看出其他病症的一些征兆呢？我们今天好好来讨论一下。马上来看我们今天的健康顾问团。谢富宇，大人耳鼻喉科诊所院长，专长鼻过敏、呼吸道疾病。叶资成，国泰医院家医科医师，专长咳嗽美容医学。罗明宇，中医师，专长体质调理咳嗽。好，首先请教一下我们的这个院长我刚刚讲说这个咳嗽久咳不愈是很多人的问题，是。那他觉得说对身体没有、对生活没有什么太大影响，只不过是有点好像有时候自己会觉得有点烦别人会觉得你去冲啥那久咳不愈到底会有什么样子的原因会造成他久咳不愈？久咳不愈它最常见的原因有几项第一项就是这个鼻涕倒流也会第一个就是这个喉咽反射逆流也会，第三个就是胃食道逆流也会，胃食道逆流也会，对，第四个就是慢性阻塞性疾病也会最常见是这几个。那如果像我那些朋友他已经大概几个月以上了或者是甚至1年2年以上了，他需要去看医生吗？一般所有的久咳不愈这个久咳的定义就是超过3个礼拜只要超过3个礼拜的这个咳嗽，一般我们都会建议我们的病人先去照一张胸部 X 光对，那根据这个 X 光我们再来判定好，那判定什么呢？第一个，如果是胸部 X 光看有什么问题，例如说什么肺结核啦，就是说什么其他的肺癌啦什么，那就照方面去治疗那如果是另外一方面，肺部这个 X 光看起来是 OK 的，是，那么我们就会往其他方面去看那其他方面最常见的还是过敏咳。对，好，那叶医师您认为到底咳了多久就应该要去看医生？我认为就是如果除了急性感冒之外如果说他已经超过了3个礼拜了，我还是会建议病人然后到我们的医院来去做个 X 光除了做 X 光之外，我通常会问其他的病史不见得就是一定是一个慢性肺炎就像刚刚院长讲的，就是当然要怀疑的就是肺结核因为现在在台湾还是不少肺结核的病例，每年会发生15000名的新病人这也是蛮多的那另外还是要考虑的就是是不是有肺癌，但是也会顺便去问说这个病患有没有其他合并的症状都会在病史中去详细的厘清那其他还是比较不能忽略的，像是胃食道逆流这个在我们的门诊也蛮常见的。就中医来看面对咳嗽的病患会不会觉得很棘手？因为咳嗽造成的原因可能有很多种，对不对？对，其实我们在临床上很多咳嗽就是说经过治疗，那他有可能他自己的调养不当他产生了这边慢性病。那我们中医在看咳嗽有分2类，一个叫做外感，一个叫内伤那外感我们就想到是风寒暑，这是属于病毒细菌这个属于中医叫六淫就是一些我们老祖宗叫他看不到病毒细菌，他知道这是邪气这个一种风寒感冒嘛就是说有一些病毒细菌的关系那内伤咳嗽就是很多，就是尤其刚才我们院长提到的，就是说他可能就是3周以上的咳嗽不会好，他变成他疾病入里了你发现感冒到后期很多症都好了发烧身体疼痛鼻水都好，就变咳嗽所以说有时候你就误治的时候它就变往里面去，有时候没有配合我们的医师的诊查那我们中医变咳嗽就是有外感的内伤那我们中医的这咳嗽它是跟3个脏器特别有关系我们叫肺脾肾肺的意思就是跟呼吸系统有关嘛，尤其是上呼吸系统然后因为脾呢就是跟我们的消化系统，我们刚才这个叶医师有提到说它是过敏可能吃一些高油脂高热量，我们说脾为生痰之源，肺为除痰之器，就是说你的痰很多，咳嗽很多痰，你是不是消化系统太多负担了？那你的肺就是很多痰没有把它化掉，你痰化掉了，
咳出来，你的咳嗽就好了。那肾呢，就是跟我们现代医学有研究哦，就是说你这个过敏咳嗽啊，你会发现是跟父母基因体质遗传有关的。我们老祖宗叫做先天禀赋啊，就是说你本来就是容易这个过敏咳嗽的，所以第一个就是说，你看你是属于心病的，属于外感病的，还是属于久病叫内伤的？那你是到底是气管的问题、肺的问题，还是消化系统我们说脾胃的问题，还是属于你的属于肾气不足、劳累晚睡，你的肾气不足，还是你父母遗传属于肾的问题？所以从这3个脏器做调整。OK， 好，我比较想要天赋异禀。比较不想要刚刚那一句叫做什么？先天禀赋不足。好，那咳嗽的症状有好几种哦，我们就请现场的健康顾问团来跟我们解释一下，大概什么样子咳嗽会是可能是什么样的病症？好，我们来看一下咳嗽的症状有一种就是咳嗽有痰还喘不过气。好，这一种来院长。有可能是慢性阻塞性肺病啊。所谓慢性阻塞性的肺病它叫做 COPD 啊，它其实是一个持续性的呼气的一个阻塞。第二个就是说它是一个渐进式的，它是一个渐进式的一个呼吸道的慢性发炎。它再来，它最主要在临床表现上，它是表现它一个慢性支气管炎。在病理上它是一个肺气肿。这2个。那慢性支气管炎它就是定义就是每年持续咳嗽超过3个月，连续2年。超过3个月，可是他如果说这个月像现在季节交替，它比较严重，可是等到气候稳定之后，它又比较不咳，然后可是它可能又季节交替又咳，这样加起来1年加起来有3个月，就有可能是。不是，还是说他连续他要连续咳3个月，持续咳嗽超过3个月，连续2年，对，这叫做慢性气管炎的定义了。第二个就是肺气肿，肺气肿就是说它的这个肺的一个实质的一个破坏，所以它产生的它的这个弹性的这个收缩功能变差了，所以它变成气呼不出来了，所以它变成一个呼吸道的一个阻塞。它这个咳嗽有痰，它的痰会是比较粘稠的，还是比较轻的那种白色的？一般这个是比较粘稠的。是。好，那叶医师请教一下，慢性阻塞性肺病有没有好发在什么样年纪、什么样族群？一般都是大概有90%以上是因为抽烟。好，老烟枪，那大概就是以男性，当然就是女性抽烟的人比较少。对，那再来就是50-60岁以上，就是年纪比较大了。那当然看到很多老伯伯啊，在公共场所他会这样，那个有可能是吗？对，当然还要就是像我们要讲说，他要常会经常性咳嗽有浓痰。如果只是因为咳嗽，只是为了清痰，那不见得那还是要有合并这个症状。对，那它会渐渐的会随着我们会有分级就是看他的呼吸会越来越困难，然后换气不足，影响到日常生活表现，这就会影响到心肺衰竭。那他如果换气不足的话，要怎么样做一个治疗？当然，就是我们可能就是要看它是第几级，我们会用换气、呼气测试，然后去分1到4级的话，可能甚至躺着都没有办法，已经有生命危险的情况了。哇，对，那可能就是说第3级，甚至说他出外都要带氧气筒。那如果是在家里面，就是睡觉的时候需要用一个正压呼吸器来去支持他的氧气。好，那罗医师在中医这个慢性的这个阻塞性肺病有办法治疗吗？对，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我们之前孙大哥啊，就一直很强调，就是说这个抽烟要预防，因为尤其在秋冬的，我们中医说秋燥犯肺，所以古人观察就是说，还是回到就是跟脾跟肺的问题，对，脾肺气虚，其实也很呼应刚才我们谢院长提到，就是说我们中医观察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COPD， 它观察的是痰瘀，就是有痰，就是一些病理产物，因为你人体要保护自己，它腺体一直分泌那瘀就是什么？就是淤血，因为我发现那个慢性阻塞性肺病啊，它去做病理切片，发现它的这个毛细血管啊，它的通透性，它的血管有点硬化，它的这个氧气跟2氧化碳的交换不良。那也有发现，它这个疾病到后期，除了你会呼吸困难，会有咳嗽啊，你会发现它到后期，它会影响到心脏功能的。所以我们中医就除了刚才提到说健脾祛湿啊，给它一些化痰饮的中药方之外，会有开一些活血化瘀的。所以它本身这个病跟淤血这2个字是在我们中医是连相关的，并不是只给它一些化痰药。
它这个病已经是会影响到心肺功能的。我们说心主血，肺主气，所以它是跟心肺功能是息息相关，所以要把这个病医好的。还有一种的咳嗽是清喉咙啦，睡前啊或起床的时候会比较严重的咳嗽。清喉咙跟咳嗽是两回事嘛我发现大部分人都会清喉咙我也很想清喉咙。清喉咙跟咳嗽应该没有什么关联性清喉咙就是有异物感。对呀，为什么我一直有异物感呢？OK， 这个就跟鼻涕倒流就会。第二个就是第一个就是从上面下来的，我都觉得我痰都一直没有好都这样，就觉得好像有痰在里面。所以这个就是考虑到从上面下来的叫做鼻涕倒流，从下面上来的就是胃食道逆流，再往更高一点叫做喉咽逆流。那我们要去找耳鼻喉科医师去判断说我是什么样子的流，是不是什么样子逆流，还是这边胃食道，还是怎么样？这个我们可以从很多方面去比较。比如说鼻涕倒流，那么最常见的呢，就是我们在嘴巴张开的时候，我们会看到那个悬瓮锤的后面有鼻涕在那边，那就是证据，那就是证据，鼻涕倒流。对，那是鼻涕倒流。那胃食道逆流呢？那胃食道逆流呢，就是要问它的这个时间。比如说胃食道逆流，它常发生的时间是在晚上。因为它这个吃饱了躺下来的时候，因为它这个胃跟食道是在同一个水平，所以它就会容易逆流。那至于说这个喉咽的这个逆流呢，它一般发生的是在它一直喉咙有异物感，吞咽还会困难也是清喉咙，然后会咳嗽，声音比较沙哑。这就叫喉咽逆流。因为它那个胃酸已经到这里来了，强酸已经到这里了这里就是喉咙它是第一个，它会发现什么？它会声音沙哑，它会侵蚀到它的喉咙。对，那这个食道这个开口这里，或是气管的开口这里，它就有一些痰在那边，所以它就会想去清它。